在七夕来临之际，陈立农也是化身暖男小王子，为鸡饭吸口红拍摄了代言广告。在广告中，陈立农也是失声甜蜜了，穿着粉红色的卫衣，甜蜜告白，不粉所有人，只粉你一人。不过细心的网友们也发现，陈立农此次依旧是化着浓浓的韩妆，黑色的眼影也是十分抢镜的。更有网友吐槽到，男生化烟熏妆就是熊猫眼的既视感，不知道敢不敢把眼影卸掉了。而在之前，王子涛也是出名的烟熏妆代言人了，各个小鲜肉们更是不化妆都不敢出门，黑色的眼影确实能够拉大双眼，更加有神。而且陈立农也属于是内双的眼睛，烟熏妆也是拉长了眼尾。今年还不满18岁的陈立农唱歌跳舞也是样样精通，在前几天晒出的一组写真照中，深邃的复古范也是帅气十足，卸了妆之后的小弟弟颜值其实也是一直在线的，五官依旧非常的清秀立体。对于即将到来的七夕，拥有一套陈立农亲自表白代言的纪梵希禁忌之吻，